冬去春来，又是新春好时节。姑姑，你什么时候添了个小娃娃呀？早又添了，对不对？小殿下想吃什么？哥哥带你去买买买。买你今年十三万岁，你还管自己叫哥哥呢？你这个老不要脸！ 小哥妹妹，等我和你娘亲出点力，给你生个也是。我出力，你来生。那 <laughs> 我能做点什么呢？此山名俊吉，是凡间离仙界最近的地方。每年我生辰的时候，父亲都会带我来这儿。天下之大，桃花万千，你何必纠缠着老身呢？嗯、纵有灼灼桃花十里，取一朵花心上。 所以、嗯。